这个是老美的阿帕奇直升机，而这个是咱家的5直10直升机。发现有什么不同了吗？没错，阿帕奇的旋翼是逆时针转的，而5直10的旋翼却是顺时针旋转的。知道这是为什么吗？网上有人开玩笑说，这是因为当初苏联人看反了图纸。当然，这只是个段子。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中美在直升机旋转方向上分出了泾渭鲜明的2大阵营？开始前，咱们先来看一组有趣的现象对比。在驾驶习惯上，美国直升机飞行员起飞时要踩左脚蹬来平衡，而中国和俄罗斯的飞行员则要踩右脚蹬。这种物理反作用力下的操作差异，正是由旋翼旋转方向决定的。就像我们日常生活中的左右手习惯一样，一旦形成就根深蒂固。那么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种看似微小的差异？开过直升机的都知道，直升机的旋翼在旋转时会给机身一个反作用力矩。根据牛顿第3定律，如果旋翼顺时针转，机身就会疯狂的逆时针甩。为了平衡这个力量，直升机必须拖着一个长长的尾巴，利用尾桨产生的拉力来抵消旋转。在直升机诞生之初，世界上并没有一个所谓的国际标准来规定旋翼必须怎么转。这就像是人类文明早期，不同地区的人们分别选择了靠左行驶或靠右行驶一样。1939年，现代直升机之父伊戈尔·希科斯基在美国研制 VS-300 时，随手选择了逆时针旋转。由于美国航空工业的先发优势，这一标准被后来的贝尔、波音以及德国、英国等西方阵营全盘接收。对于西方设计师来说，逆时针旋转，尾桨置于尾梁左侧，已经成了一种不需要讨论的工业惯性。这种技术路径的选择，在直升机设计的初期是相对自由的，但一旦确立，就会深刻影响后续的研发和生产。然而，在铁幕的另一端，苏联直升机的奠基人米哈伊尔·米尔却走上了另一条路。1948年，苏联第一架量产直升机米1问世，它的旋翼偏偏选择了顺时针旋转。这绝非网传的图纸失误，而是基于苏联当时对大直径旋翼扭矩补偿的独特理解。在气动力学上，顺时针旋转与逆时针旋转的效率确实没有本质区别，就像左撇子和右撇子都能写好字。但苏联工程师认为，将主旋翼定为顺时针，并配合安装在尾梁右侧的推力尾桨，在特定飞行状态下拥有更佳的操纵冗余。这种技术路径一旦选定，就会产生深远的连锁反应。所有的发动机输出轴方向、减速器的齿轮、咬合逻辑，甚至是飞行员在遭遇特情时的肌肉记忆，都围绕着顺时针这个核心构建了起来。如果说在直升机旋翼的方向选择上，美苏两国在初期还有些不谋而合的偶然性，那么到了冷战时期，这种差异就成了各自技术体系的鲜明标志。在很多武器上会尽量有分歧，以此体现各自的独立性。中国直升机工业的起点正是建立在苏联的技术援助之上。新中国成立初期，由于工业基础薄弱，我们无法闭门造车，必须通过引进、消化、吸收来快速建立国防体系。从最早仿制苏联米4的直5，到后来大规模引进的米系列运输直升机，中国直升机的心脏和骨架都深深烙印着苏联的顺时针基因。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我们的飞行员在驾驶国产机型时已经习惯了这种独特的苏式旋转。很多人会问，既然现在全球化了，为什么不统一成一个方向？这里涉及到一个核心成本问题，路径依赖。如果你想让一架顺时针旋转的直升机改为逆时针，你不是简单的把叶片反过来装，而是要重新设计整套传动系统，更换所有的减速齿轮箱，甚至要重新训练数以万计的飞行员。这种代价是任何一个军事大国都无法承受的，而且这种差异化在实战中也有意想不到的作用。例如，在模拟空战中，不同转向的直升机在进行极限机动，如拉升转弯时，其能量损失和转弯半径是不对称的。这种不按套路出牌的物理特性，有时反而能成为飞行员出奇制胜的筹码。所以，这种方向的差异背后是巨大的工业投入和技术沉淀。